3、2、1。好的，现在我们采访的呢是我们《天赐的声音》第3季的我们的好朋友周深，来跟好看中国蓝的观众朋友打个招呼。好，欢哥好，好看中国蓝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歌手周深。周深在节目当中的表现真的，一经播出，每个作品都引起大家热烈的讨论。我知道你一定会问我有吗？是有的。我想说没有。对，然后到目前，因为我们节目都已经录了第3阶段，录的话第3阶段录完。第3阶段了，对，所以如果让你做一个小小的总结的话，你觉得《天赐的声音》这个舞台是怎样的一个舞台？我觉得《天赐的声音》它是一个很有，天赐的声音它是一个很有魔力的舞台，因为大多数我们音乐合伙人都会有2到3首或者是3到5首这样的一个作品，你会发现刚开始他们会展现歌技，他们会展现技术，他们会展现风格，但到后面他们到了我觉得歌手最重要的一部分就是开始展现自我，甚至他们敢于去冒险去分享自我，因为分享对我来说，我觉得一直是一个很勇敢的事情，因为你分享出去，一定会有人拒绝。对，而且是一个很私密的行为。对，是一个很私密行为，所以我觉得天赐的声音，每到一个阶段，你就会发现我们歌手会在舞台上情不自禁的开始做这样一件很冒险的事情，包括我也有一次没有忍住，包括有很多朋友们也都没有忍住，所以我觉得天赐的声音有他自己非常独特的一个魔力，就是他会慢慢的让你开始找自己，对，找自己这个是一个歌手陶喆老师的歌，对，而且也是最重要的一部分。是的，这也是天赐的声音这个舞台的魅力。很多人想在舞台上成长，但有人在成长过后想真正的打开自己。对，而且天赐的声音它上面有很多来的歌手来找到的价值是，不只是一个荣耀金曲，或者不只是一个金曲而已。在天赐的声音找到的东西是可以陪伴我们歌手一生这条路上。所以周深，你最大的收获是什么？在这个舞台？我最大的收获，我觉得我就是更勇敢了吧。更勇敢。对，感觉自己也就是怎么说呢？因为就是觉得自己还蛮勇敢的，觉得自己也不错，就是开始慢慢的，最重要的部分还是了解到了我们的音乐常驻的合伙人。像之前我就觉得冰冰老师就是大家一样想的那个标签，超级魔王，编曲魔王。但你后面发现冰冰老师是一个极其敏感，而且非常暖心，而且是说话非常角度非常让你亮眼的一个人。就是他说话你都会觉得怎么这么会说话？就怎么这么会写歌，这么会唱歌，这么会编曲，这么会说话。对，像 Angela 老师，大家都觉得他会一个，就是大家对他的印象就是力量感。但你后面发现他也是个非常温暖的人。就像辽辽老师，他也会说你为什么要这样做？你会害怕你这样会让别人不喜欢？但他的目的是希望大家去喜欢他。对，你看海泉老师就不用说，也就是很暖的人，但很多时候他也会有他的一些疑问和沉思，以及包括你觉得原来海泉老师也会有问题在，就是也会有问题在等待解答。所以我觉得是这样一个认识人的一个过程是很有趣的，因为平时生活中我是没有，对，平时生活中我只有看看电影。对，然后音乐人都是通过作品认识，但是在这个舞台上，大家彼此还交心。对，这个是很难得的，很勇敢的事。我一直觉得这些东西都是越简单的东西是越勇敢的事情。那这次合作，你看主持人怎么样？给你的印象？很勇敢。我勇敢在哪里？勇敢没你不到2脸。没有，因为我觉得主持人说要不是你一样。就是我。就我觉得欢哥也是一个很可爱的人，就很多时候也会很照顾我们，包括官方。不是真的，就是很多时候你会觉得，主持人就是一个很神奇的一个角色，因为很多时候首先主持人肯定不会帮我们去唱歌，不会帮我们去编曲，但你身边如果站了一个主持人，你自己心里就会很稳，就可能你的目光有投递的地方，你有你的问题，你的安全感有着陆的地方，我觉得这是主持人非常重要的一个存在。对，这是我自己真的是这样感觉。对，而且我们主持人欢哥也是很爱唱歌的，有机会听见他唱歌。感谢。对，每个在这个舞台上的人都是因为音乐相聚在一起。是的。我们也希望在这个舞台上，你看他有这么大的魅力，看到更真实的音乐人。